的名字是 Charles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读语文书，这是二年级的上册。我们来开始读第一课，第一课的名字叫《小蝌蚪找妈妈》。这个故事是这样的：池塘里有一群小蝌蚪，大大的脑袋，黑红色的身子，随着长长的尾巴，快乐地游来游去。小蝌蚪游啊游，过了几天，长出了两条后腿。他们看见鲤鱼妈妈教小鲤鱼捕食，就要上去问鲤鱼阿姨：“我们的妈妈在哪里？”鲤鱼妈妈说：“你们的妈妈四条腿，宽嘴巴，你们到那边去找吧。”小蝌蚪游啊游，过了几天，长出了两条前腿。他们看见一只乌龟摆动四条腿在水里游，忙了去上去问，叫着妈妈妈妈。乌龟笑着说：“我不是你们的妈妈，你们的妈妈头顶上有两只大眼睛，披着绿衣裳，你们到那边去找吧。”小蝌蚪游啊游，过了几天，它尾巴变短了。它们游到河花旁边，看见荷叶上蹲着一只大青蛙，披着绿的衣裳，绿是白的肚皮，各一对大眼睛。小蝌蚪游过去叫着妈妈妈妈，青蛙妈妈低头一看，笑着说：“好孩子，你们已经变成青蛙了，快跳上来吧。”他们后腿一蹬，前腿一跳，蹦到了荷叶上。不知什么时候，青蛙的尾巴已经不见了。他们跟着妈妈天天去捉害虫。这个课讲完了，我希望你喜欢了这一集，我们下一集再见。